哈？欢迎参加鱿鱼游戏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邱文的助理。然后今天呢，你们一定很好奇为什么我会在这里做这个开场白。事情是这样子，有一天我就来到 office， 然后我就看到莫名其妙多了一个包裹，不打开好，一打开吓一跳，这种 office 多了一个酱油品味的咖啡机。这个时候我就莫名其妙听到一个声音，没有错。就是业配的声音。取消了 Espresso Coffee Milk Bubble Maker Machine and Milk Frotting 浓缩奶泡咖啡机，是一款可编程咖啡机。它有可调节的设置面板，并带有气泡喷嘴，让你可以打奶泡。而且这款咖啡机自带20巴的压力，能够高效的压缩出咖啡粉的精华。它小巧方便，使用之后也方便拆卸清洗。没有时间泡咖啡的话也不是问题哦，你只需要一颗咖啡胶囊，按下一个按钮，也可以同样的享受一杯浓郁芬芳的咖啡。现在购买的话还会附送一个 Capsule Filter。如果你是咖啡爱好者，或者是想要入手这一款咖啡机自己泡咖啡的话，不妨试试这款取消了 Espresso Coffee Milk Bubble Maker Machine 吧。哈？欢迎参加鱿鱼游戏。有没有？这是你今天的任务。冲出一杯香醇浓郁的创意咖啡。然后这个任务呢，就是我们会自己去准备食材，然后我们每个人都会有10块钱，你要买什么东西都可以，然后做出一杯创意咖啡。哦，又要好喝，又要好喝，又有创意，又要美，就不能加wasabi那些啦。那个应该是下一集啊。所以我刚刚就有很多奇特的想法，我就想要喝酸奶咖啡、汽水咖啡。我Google search一下，我发现2个一起喝会不舒服、不好的东西。所以我要想这个东西要创意之余，也要是可以喝的。我真的不知道用10块钱买什么来做咖啡。旺仔牛奶。香蕉跟咖啡应该是可以在一起的吧？然后做酸甜苦辣的海盐咖啡，可是我不懂我能做出来吗？然后在里面再放这个，不懂会融化吗？好像会嘞，也是对耶，怎么办 ？Hello， 被我看到了，被看到了。哎呦，他选了这个 Popping Candy。感觉会有一场灾难的发生。这 chocolate soy milk， 然后我就会买这个豆奶类的巧克力，就是应该是不错的。这一个我不知道可不可以吧，就是这样吧，就这样吧 ，Let's go。10块钱太少了啦。薄脆奶盐的日式小圆饼，3.2块，这个可以，不可以给他们看到我买什么很真的。OK， 所以我们现在已经买好了食材，我们就回去做我们的创意咖啡 ，Let's go。OK， 所以根据我刚刚买的食材呢，就是有一个 banana milk。一个清脆的日式小圆饼，还有一个旺仔牛奶，所以我要做的就是一个香醇浓厚的香蕉旺仔咖啡。希望我不要落谁啊 ，OK？ 所以场上有3个杯子可以选，我应该会选这个吧，我觉得这个很可爱，黄黄小圆杯很适合我的主题。还有这个呢，就是今天的主角 Giselle 的咖啡机，我就要用它来泡咖啡啦。然后这个就是我们今天可以使用的咖啡的种类。OK， 就是有这个咖啡粉、capsule， 还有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2合1的咖啡粉。这个我要闻一闻。香醇浓郁的咖啡当然是要选这种正宗的咖啡粉。这2个姐姐是学过的，我去过无数个咖啡。这个是给你拿来冲那个咖啡的，你就要拿这个勺子，拿1汤匙的这个咖啡粉。倒在上面，然后用这个去压它，
所以你要压到这个是非常的紧。但你倒反，它不会落下来，就对了。你看，转去中间。这个我懂，这个它这样子会一闪一闪，等到它没有一闪一闪了过后，你就可以按了。一闪一闪是在做什么？它很像是加热那个水。对，加热那个水。没有一闪一闪了 ，OK。所以我就按这个1杯的，给它去 espresso 一下。有没有 barista 的感觉呢？所以我的 espresso 好了，我会有3层啊。第1层就是我 espresso， 第2层就是我的 banana milk， 第3层就是我的 milk foam， 我是用旺仔牛奶做的，是不是很特别？现在我就要开我这个韩国的 banana milk。其实我不知道这个是能不能打那种奶泡的，我要试试看。也不要太多，以防我失败，我还可以有一半。所以现在我们就要来打这个奶泡，但是这个其实很讲究。我看到 video 有很多东西要注意，所以我其实不是很会，但是我试试看。所以刚刚这个还是指着 espresso 的，你要把它转下来，你才可以打这个奶泡。它的声音很重要，就是你不能够啪太大声。哎呀，我试试看啊，我不知道。所以现在我就要打泡。这个声音不对，这个声音不对。不是这样。我的 banana milk 在哀嚎中。做这个非常的考技巧，其实这个是错的，它不应该有这么多的泡泡。但是不用紧，这是我的第2层嘛，我就把这个第2层倒下去。Second layer， 还行，我就没有把这些泡泡倒下去，这些泡泡太大了，不够绵密，不好看。OK， 现在我就用这个旺仔牛奶来做它的上面那层。OK， 然后就进去。这声音好像还行哦。这是我的第3层。等一下我要做我的最上面那层是有奶盖这样子的，我要用 fresh milk 来试试看。好香哦！现在我的就是这个 fresh milk 是比较容易打那个奶盖的，然后我就按这个开，然后我按这个喷漆，我要时时刻刻照顾它的温度，差不多有点烫，不能了就转回来。其实这个奶盖不能太久了，蛮绵密的，但是泡泡还是很大，感觉还可以。所以现在我就要做一个奶盖，拿一个香蕉。有一点东西哦，你看像不像香蕉？我就要放我的这个小可爱饼干来点我的这个特制咖啡。大家好，我是今天的第2位选手。然后我今天的战略呢，就是用胶囊咖啡，因为我们 office 有很多这种胶囊咖啡嘛，然后刚好这个咖啡机也可以用胶囊咖啡。我今天的战略就是我要做一个巧克力口味的咖啡，所以我就买了这个巧克力口味的 soy milk。然后我现在就选择一个适合我的胶囊，我要找最强的，看起来这是最强的。我还没有选我的杯啊，其实我觉得男生就是适合一点绿绿的杯这样子。做这个胶囊咖啡其实它用的是这一个比较长一点的，然后把它们打开，然后这边下面有这个锁，就要把我的胶囊咖啡放进去就可以了。基本上就是这样子，非常方便的。OK， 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点着开关按钮会成功。哇！非常的浓郁，有没有感受到我的咖啡跟你们的不一样？然后我的咖啡已经好了，然后这边就是有2杯的量，现在就到我的秘密武器。然后我选的是这种比较大盒，所以我就无限次的一个错误的机会，大概是倒一个1/3。哇，很紧张哎！按蒸汽，等那个蒸汽的 icon 没有闪了，然后再开始转到蒸汽的这个 knob。根据秋文的教导呢，不要有那个 Aliens 里面的那个声音。好像有哦，泡泡有点大。感觉有哈。现在是拉花的时刻啊。有一点，但是OK。最后。不用紧，这个东西就是来帮我们掩饰我们的错误了。喝咖啡就要配一点甜点，我就想这个巧克力的 donut 来呼应我的巧克力牛奶。就是要怎么摆盘呢？就这样子放。这就是我的最终成品——8角星阿拉比卡日落咖啡，完美。
刚刚他们2个人精彩的表演，我弄到我好紧张，我真的不知道要怎么办。现在我要选的是这个2合1咖啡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是黑咖啡啦。OK， 我试看看泡吧。我原本是想要做 latte 这样的东西，打开，哦，它是这样的，很惊喜我，怎么办？然后呢，再按那个开关，然后等。来，我现在在弄热那个热咖啡先。OK， 好，来你看一下，现在我弄成这样子的分量。好，现在呢，我现在要弄它的摆盘。这个是黑糖，是吗？黑糖吗？还是味精 ？OK， 来2匙，弄烧水，我做它的糖浆。再把刚刚我买的这个爆炸糖放在这边。哦，吃起来不懂会是怎样的感觉，我不知道。OK， 爆炸糖好了，然后我们再来放一点盐，别怀疑，弄水哈，混合在一起。OK， 现在我要用这个杯，这是我的那个杯子。OK， 然后整个杯子这样子开下去。然后旁边就有那个它的糖分 ，OK， 然后你就整个放在这样子，哇，我听到那个渣渣的声音 ，Oh my god！ 一起力冰下去，哇，有没有那种感觉？有没有latte的感觉？好了 ，OK， 好，这个是我的灵感爆炸咖啡，就是你没有灵感的时候就会喝一口。对。好啦，那么现在3位选手的作品呢都已经在桌子上了。为了保证公平、公正、公开呢，我们就邀请了经纪人来为我们测试一下。然后首先呢，我们来介绍第一杯，这个呢它的名字叫做灵感爆炸咖啡，这个呢叫做香蕉宝宝咖啡，这个呢叫做8角形阿拉比卡落日咖啡。所以现在呢，你要当然从外形上为他们打分先。这个我觉得喝了会肚子痛。这个看起来不错哦，这个看起来不错，因为因为我喜欢吃嘛，这个看起来不错。这个就比较普通，好像我妈妈煮的那个奶酪。这个本来是0分的，这个本来是0分，但是它这个饼干蛮漂亮，所以我就给它1.5分啊，1.5分。这个感觉上它的那个糖放得很不均匀，然后可能那个冰融了，然后这个感觉上有小时候的味道，所以这个饼干我看到很有新的牌，这个看起来不错啊，看你们的。这个杯选到没？啊，这个摆盘不错，这就我给它2分半啊。这个我会给高一点分数，因为这个好像很好吃这样，然后整个也不错，所以我觉得还没有喝之前我就给3分半啊，因为这个看起来真的是比较安大一点，我会花多点钱去买。OK， 那么现在你就可以一个一个尝味道了。这么咸咸的，这个真的很爆炸，这么这样咸咸的。真的是咸咸的。味道总共5分，你打几分？味道总共5分啊，1分。OK， 1分。咸加咖啡，我觉得真的很奇怪。这个叫什么名啊？香蕉宝宝咖啡。香蕉宝宝，怎么香蕉宝宝呢？你喝了就知道了。你要配这个饼干。哦，这有香蕉。你这个不错哎，这果然是有妈妈的味道。这个真的好喝。这个真的是有香蕉的味道，所以我觉得可以给，就是刚刚好啦。咖啡味道也蛮香，然后我觉得是3.5。你觉得分好低哦，全部都。因为我还没有 try 最后一个吗？有一种烧焦的味道，很奇怪哦，这个味道，那个咖啡不是像有 charcoal 味道，它是烧焦了，就是坏掉了的感觉。这个3分，这个3.5嘛，这个3。怎么这个？因为这个 donut 真的是好吃，这 donut 肯定你们去买。就回它1层了。
对，我们已经打了好喝分嘛，现在要打创意分。虽然这个很难喝，但是我觉得它有它的创意。就是它在旁边粘着那个盐，好像我们喝那个 shot 那样。如果是创意的话，我给4分。高。因为他想到旁边放盐，虽然它放的不是很好看，但是那个很特别，很特别。这个的话，创意的话就2分。这个没有什么创意，就好像我妈妈冲给我的米洛，然后再加一些饼干这样的了。它的2分是来自于它的杯，所以这个是什么？8角形阿拉比卡日落咖啡。如果这边有一个 straw 的话，我就觉得会加更多分。所以这个其实没有什么特别，就放一个东西上去。这个但是也是有心啊，这个3分。OK。来讲的话，综合3个的分数的话，第1名的是8角形阿拉比卡日落。8角形阿拉比卡。第2名就是香蕉宝宝咖啡。这个第2个。然后第3个是灵感爆炸咖啡，6.5分。耶，在这局呢，这个 coffee pot 泡的是获胜的啦，但是我加了很多额外的东西，所以有一点盖掉它的 coffee 味道。但是总体来说，我觉得这个最好喝。这个最好喝。我不是卖花赞花香，但是这个真的比较好喝。有妈妈的味道。好啦，所以非常谢谢我们经纪人的点评，我觉得它非常的公正、公平和公道。所以呢，获胜的就是这个8角形阿拉比卡日落咖啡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啦，你们也留言选出你们觉得最创意的和外形上的哪一个是最好的啦。味道你们试不到，所以没有办法，但是你们可以选择创意和外形上的一个分数 ，OK？ 所以我们下个影片见喽，拜拜。可以泡一杯正宗的牛喝吗？ OK， 等一下会给你喝。